视，也就是说数位呈现 display 这件事情。就像刚才我们这边搞了半天，到底要用 2K 还是要用 4K？ 光是 2K、4K 的投影机就会产生很大的不同，而这还纯粹只是投影在一个荧幕上面，一个平面荧幕上面，它已经跟你平常看电视不太一样，当然跟你在手机上面看东西不一样。那我相信各位一定去看过像什么世博啊、花博这种东西，它现场利用多个投影去创造一个很不一样的环境。这样的东西的实用性，其实在全世界越来越广泛。我还是必须说，在台湾用的不是那么广泛，在台湾你大概只能在这种世博、花博这么大博览会才会看得到。但其实这个东西在所谓的我们讲流行啊、精品啊，非常非常多。所以，我们今天如果到国外，你去看 LV， 它今年如果什么秋季展、什么什么展的时候，它全场都会做这件事情。我觉得它是另外一个我们可以去思考、去发展的部分，也就是我们去对影像这个东西的观看有没有一些新的改变。那虽然电视台好像跟这个东西不是那么一样，电台终究还是送一个讯号到你家里面去。但是我相信最后我们很难辨识电视是不是一定坐在家里面看那件事情，你很难这样辨识。有一天你可能走到了大街上面的时候，你会觉得电视台放送一个节目，但它并不是你想象坐在家里面看的东西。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在这一次的课程里面，是今天下午的时候会提到的一些东西。但一旦碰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你就要了解投影要怎么结合，这么多不同的投影，它到底可以用到什么样的程度去？然后再来就是，既然我们在制作的过程里面，我们必须要借由某一些技术力去达成。这个技术力有哪一些东西？它提供的可能是设备，还有它一些观念。那这个部分我们会放在明天的课程。所以明天课程里面，其实摄影师会到现场，然后在明天下午课程里面，我们也会现场 demo 一些我们比较会用的一些特殊摄影的设备，让大家知道一下。如果各位将来有需要的话，也许可以考虑一下这些东西有没有办法加入在你的制作的这个可能性里面哦。最后就要谈 CG 了，电脑做出来的画面，电脑做出来的画面听起来已经是老套，好像大家天天都看到很多电脑做出来的画面。但是电脑做出来的画面有没有其他的可能性？比如说我们现在想象电脑做出的画面都是最后阶段，就最后要去 fine tune 你的作品，但事实上电脑画面这个东西是可以辅助你在前端的时候就去了解自己做出来的东西的可能性，对不对？这个部分我也会提一下。但 CG 的做法上面，一旦要结合实拍的时候，它有一些条件上面跟观念上面必须要能够融合，所以在拍摄端跟最后的所谓的后期制作端的时候，不会有一些擦枪走火的状况哦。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们再会提到。所以这是大概是2天的课程里面我分出来的一些不一样的大纲哦。那各位现在手上呢，应该有拿到很厚的一本上课的讲义。这里面就是我把我要讲的一些范例，把它分类之后，提供给各位的。那这里面的讲义里面有一些是纯粹文字的 treatment， 有的时候可能它是一个剧本，有的时候它可能就是一个提案的脚本。我想去谈文字这个东西到底怎么在不同的阶段的时候，它有一些实用性的，然后可以去达成它的功效的时候，一样的，这里面也放了一些我怎么把它转换成为影像。就它从文字变成影像，所以通常我在看纯文字的东西的时候，可能是我自己需要，我需要去跟客户或者是我上层的人去沟通。可是当它变成影像，就开始变成是我要跟后面的制程人员去沟通，它也是一个不一样沟通的阶段东西。那最后可能会看到的一些东西，包括了我今天会放一些我们最后做出来的影片是什么样子。那如果它中间有一些比较特殊的过程的时候，我们会给各位看一下那个所谓的 breakdown。它是怎么样一步一步能够做到这样的东西的哦？这大概是整个课程进行的方式。好，所以讲完了一些前言，我想先谈这件事情：制作人与导演。用这个字眼是因为今天各位在电视台，所以电视台里面通常用制作人这个字眼。那老实说，我刚刚有说过，我不是电视台出身的，可是我太太是。我太太以前在福斯电视台，然后在 TVBS， 然后她最早是做 Channel V，Channel V 现在台湾还有吗？好像没有了嘛。就是卫视中文台那个 Channel V 那个音乐节目频道开始的，所以他比较能够告诉我这个差别是什么东西。那我想对于在电视圈工作的制作人来讲，他有点像是电影行业里面的监制，这人可能要负责去寻找好的构想，譬如说节目的构想是什么。如果人家做了个 Running Man， 我们要做一个那个 Working Man 这样的东西，还要寻找这样的东西，所以发掘一个好想法。可是制作人也同时必须要把这个好想法，因为终究要找到资金的来源。所以他要把想法规划为具体可行的方案，这就像是一个企划书了。我相信这各位非常非常的了解，应该是各位常常做的事情。可是导演跟导播就不太一样了。虽然并不是说导演导播完全不去参与去找一个好想法，
不过通常导演导播，就像我自己，有的时候我自己喜欢的东西，事实上可能完全没有市场性可言。前两天我们开大学同学会，我有个同学钱翔，他去年有一部电影，可能大家知道，大获好评，因为陈香琪得到了最佳女主角，金马奖最佳女主角，就是《回光奏鸣曲》。可那个电影，我想大家可能看了之后都会觉得有点索然无味，因为它属于非常小众型的东西，非常小众型的东西。导演常常会有这个文青的盲点，这是事实。导演常常不太去管了市场，但是最后为什么导演都会屈服呢？因为也要赚钱养家，所以就会稍微的屈服。可是相对就是我们去想导演有没有那么好的市场的观察力，我觉得跟制作人、监制比起来是会有差别的，是会有差别的。可是导演的价值在哪里？如果你真的找到一个不错的想法，你写完的计划书全都是文字，它到底画面是什么？没有人知道。制作人通常也没有办法那么明确能够把每个画面这样串接起来，当然摄影师也不会知道，摄影师的责任不在这个地方，所以导演最重要这边把那个文字的，不管是脚本或剧本，转译为一个视听表现，最后再利用剪辑方像炒菜一样，把它剪辑成为影片。这个定义我想非常非常的浅显易懂，但它的确告诉我们制作人跟导演的分工。我不是很确定说在电视圈里面是不是常常这两个人会是同一个人。我太太说每天在做的时候，因为人力精简，就一个人全担了，自己一个人做了，就是可能一个组里面才3个人，他就要自己兼了前面这2个，然后后面可能有一些助理，就这样做，有这个可能，尤其在我们现在整个的人事一直在缩编的时候，所以其实它难在什么呢？就像有的时候我自己也要兼做监制，比如说业务可能来自我自己，它的困难在你像是2条人格分裂哦。你像人格分裂，你同时要想客户要什么东西，所以你要投他的所好，然后你要控制好预算。可是另外一边导演就讲，我想要把这个片子拍得很屌、很不一样，那两边在那边拔河。所以事实上，我自己会建议这2个人最好不是同一个人。同一个人的时候，除非你跟卢贝松一样，卢贝松是一个非常非常善于兼任商业机制，然后自己的导演能力又还不错的人。但是绝大部分人都会有这样的困难，他应该比较适合把它拆开来这样做。那当然，在电影、广告或者电视圈里面，可能有点差别。譬如说，广告是最大的差别。其实广告基本上我们不能说它叫制作人，因为广告是有客户跟你买东西，我们真的就是在服务客户。所以客户要什么东西，我们就是创作一个东西去服务客户的需求。可是电视节目跟电影不太一样，虽然我们会说我们是投一个市场的喜好，但终究那个东西不是完全被某一个很狭隘的指令去指示做出来的，所以比较有一个自己的预期性在那些地方。这是我想电视广告跟电影之间有的一些差异性的部分。但是这些差异可能最后都是终极的目的，它是市场对象的差别，事实上在前面的工作上面可能并不相同。可是我就讲了，如果不管在制作人或者在导演这一端，最早可能都从文字开始建构一件事情，但是偏偏最后产出去的根本不是文字，没有人会想在你的电视上面的时候看到一堆字，尤其这个年代的时候，大家看字的这个兴趣越来越少的时候，那么它就变成这个影音，它可能还有画面跟声音的东西，我们就必须了解这2个东西是不一样的，因为它不一样，所以一定要有一个中间的过程，就变成 transcending 要去转译这件事情。后面讲的东西可能有点像是学理类的东西，各位可能要稍微的这样。但是我相信这个学理可能会让你了解，我想要强调的是，事实上文字它真的价值在什么地方？太多的我自己觉得所谓的影音的从业人员，尤其年轻一辈进来的时候，会忽略那个文字的重要性。但我可能属于老一辈啊，我一直认为文字非常非常重要。一旦你缺少了文字这件事情，事实上你在尤其我这样讲好了，如果各位要去跟电视台总经理说，我想要做一个企划案，你不能先做出整集来给他看吧？你一定先把钱烧掉了。当他说不要的时候，你要怎么办？你一定想办法用一些文字，用一些简单的示意图。但这个能力，我常常觉得越来越被忽略掉，所以它是一个危险的状况。但是你还是要了解他们的差别在什么地方。我常常说，观影跟聆听是一个不可逆的经验。虽然现在的确是这样，比如说我们家现在装的那个数位电视台是可以录的，因为我儿子呢，他喜欢看那个卡通。卡通播的时间太晚了，所以我不准他那个时候看，所以就把它录起来，明天再看。但事实上，你看完一遍，你会不会再去看第2遍、第3遍、第4遍、第5遍、第6遍？机会很少，很少会这样子，所以它大概是瞬间过去的。我说它不可逆，就是我们很少会看完这个东西的时候，真的有兴趣看2遍、看3遍、看4遍。你可能看到一部好的电影的时候，
以前我们念电影的时候，常常必须一部电影看100遍、10遍的事，可是真的很少会这样做。但是写作跟阅读不太一样。譬如说，我们平常在读书的时候，尤其现在读那种大部头的书，因为大家工作都忙嘛，我们读书经验是怎么样？我们今天翻书，好，今天努力，我想要读完这个很厚的书，就开始读。我今天晚上读了1章，读完了放下去。明天之后1个礼拜我都没有时间读书，对不对？大家都很忙，晚上回去都睡觉。然后下礼拜再来读的时候，第1章讲什么？我想忘了，对，第1章再重读一遍。然后一放又糟了，又1个月过去了，再重读一遍。你会发现，其实，在读书的过程里面，我们就可以重新的去重塑，再看。但是看电影如果这样看，你会觉得很痛苦。你应该很讨厌看电影的时候，今天刚好从一半看起，我就不想看了，因为我觉得前面没有看。可是，一样的，你从一半看起的时候，你会想说，下次我再从另外一半前面看起，我自己会接起来。你很不喜欢这种阅读经验，你很不喜欢这种观影的经验，这是有差别。但是，好像读书我们不太会介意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一定要理解，其实人对于看文字性的东西跟观影这件事情有不一样的心理层面上面的东西。为了要去克服他们心理层面上面的差异性，我们要在适当的时候把文字转成影像的时候，避免我们会做成了让他们产生阅读文字的习惯的东西，他们可能并不会接受。所以，观影跟聆听它不一样的瞬间呢，就像表演艺术，你看林怀民跳舞，跳完就没有东西了。我们怎么样掌握那个瞬间，让他感动这件事情，会变得比较重要。所以我们会谈一些东西哦，我这也不知道用什么字比较好，放了影片。实际上我比较想讲的是那个影像，但是好像纯粹影像也不太对，因为影片里面还有声音嘛。但的确在今天的这一次课程里面，我可能不太会跟各位讲声音，老实讲声音不是我专门，而且有杜笃之老师他更专门，不太需要我来讲。他可能会跟各位讲声音上面怎么样。我们通常在声音上面的处理的时候，通常只是一个方向，比如说我喜欢什么样的音乐调性。然后我希望在旁白上面或者其他的声音上面有一些什么样的氛围，但事实上实际的处理上面一定杜笃老师厉害很多。可是我想谈一些无学跟影片上面的差异，所以差异不一定都是不同的，他们可能有相近的部分，还有就是结构性的问题。那最后要谈一下这两者到底谁该先谁该后。事实上有的时候不太一定，可是大部分的时候有一个在先，一个在后。这就会牵扯到一个比较学理性的事情，就是叙事学。我们必须承认，我们现在在做的东西，不管它是一个 MV， 或者它是一个非戏剧性的，或它是一个戏剧性的东西，我们都是在叙述的东西，它就是在叙事。它的差别只跟我们平常讲话不一样的是，我们可能不透过讲话，我们透过是另外一个媒介在做这件事情。但是这些东西，因为透过了讲的内容，譬如说我现在在讲的内容，跟我现在讲的结构就像是第1节课讲什么，第2节课讲什么东西，它会造成听的人知觉上面会有差异性，这是叙事学在讲的东西。它重不重要？它就像是，如果今天做传播的人，要不要了解一些心理学是一样的。老实讲，它是需要知道的。但这个心理学会改变。我们过去如果拿到一个电脑，我们一定会傻在那里。比如说我到高中的时候才知道电脑这个东西，所以到今天为止，我使用电脑的时候，我有些东西可能还是因为这20年来慢慢习惯很熟悉了。可是下一个世代的电脑，我们开始就会有点，抓不到。但是我儿子不太一样，他每天碰到的东西，他都自己猜就好了，他自己都会猜得对。所以这个建构的心理是一直在改变，随着时代一直在改变。所以基本上我们在做的工作，也必须要去追着一个脉络跑。我们可以知道说，现在社会上鼓励大家当文青 （hipster）， 也鼓励大家做 maker 那个创客，然后鼓励大家做 geek 极客。那我们就要知道什么是 hipster。hipster 喜欢穿什么衣服？我怎么塑造一个人像是 hipster？ 我们不能只听这个字，这个字叫文青，但它外在的形象是什么？很少人能够清楚知道。这变成是我们的工作，我们得创造出来。它不是被我们创造，所以它已经活生在某个地方，只是我们没有接触到。一样的 ，maker 是怎么回事 ？maker 在做什么？所以，如果你今天想要报道这件事情，我们怎么样让它变成具体的形象上面的东西？这个就是怎样从2个字。它这个创客变成了影像上面需要转化的一个过程哦。那当然，它非常非常的学术，我们今天并不要谈那么学理的东西，但的确它会跟我们想要做的事情一直都有相关哦。而整个的叙事学，它当然包含了更多。我想把它拆成3个面向来谈，而这3个面向其实各自有它互相影响的地方。第一个很简单，就是语言嘛。文字对我们来说只是用看的语言，但常常时候我们就是把我们讲的话转成文字写。所以它是语言上面的一部分。
再来，它就会变成了结构主义。所以你在讲话的时候一定会有段落。所以你如果今天讲一个30分钟的节目的时候，第一段要进广告前是什么东西？其实各位在业界里面，就像多年前我去参加那个国家地理频道的绽放真台湾的甄选，不晓得有没有在座我们人去参加过那个甄选？他每年会甄选那个纪录片，今年又有一些新的，包括那个什么战斗机那个，都是新的东西。其实我在参加那一年的甄选的时候，我觉得最大的收获，有点像是各位在这2天这一段时间会学到的课程。譬如说，他们会跟我们说，如果你今天想要拍生态，他问我说，你知道怎么拍蚂蚁？你就当场傻掉了，不知道怎么拍蚂蚁？我常常看蚂蚁跑来跑去，但我怎么拍蚂蚁？他说，如果你要钻到蚂蚁洞里面去的话，你要用什么摄影机？我还真的没想过没有想过。那更重要的是，他会问你说，我们电视节目都要进广告，这个各位知道吗？在进广告前，你要最后落下什么东西？各位都知道你要留下一点 teaser， 所以他会 stay tuned 再回来看。但我没有做过电视节目的时候，当我们做的是广告或者是电影这种东西的场面的时候，根本没人想过这件事情，根本没人想过这件事情，干嘛？你不一直看30分钟就看完了嘛？可今天的就不太一样，而那个东西就是结构性的东西。可是结构性的东西可能会一直改变。就好像过去的房子可能盖的都是混凝土嘛，现在不是什么 SRC 吗？结构一直在改变，我们有没有办法随着时代的改变，甚至于我们会创造一些新的结构可能性？一旦我们没有这样的东西的时候，我们就会慢慢的落后掉，因为它不够新鲜。那年轻人追求新鲜，广大的群众希望看到更新的东西，我们有没有办法在结构上面给他们感觉新颖的感受？最后就是符号。符号这个东西就更直接了，文字是个符号，标点是个符号。当你变成一个影音的时候，那个画面一定是符号，你用的音乐一定是符号，他们讲出来每一个字眼都是符号，所以这些东西都会是一个叙事里面必须完整包括的。所以第一部分我们来讲语言是什么东西啊？如果刚刚谈的那个文字啊，我们不要讲文学，那语言就是文学的基础。所谓的言语跟说话有点不太一样，在学理上面它是不同的。言语讲的它是一个内在的系统，就如果现在讲话在你脑袋里面形成的理解是什么东西？所以现在人常常有的时候讲话会大家沟通会有代沟，比如说年轻人讲话你会听不懂他在说什么东西，其实就是那个言语出了问题，我们两个彼此的系统不在同一个地方上面。但是这个所谓的系统一旦变成了大众传播的时候，它必须建构在一个社会的趋势里面。所以事实上对我们来讲有的时候有点辛苦，我们有时候追不上年轻人就是这样子。因为年轻人的那个系统已经在改变，可是我们很难改变，我们改不过去，就是追不到他们在想什么东西。所以各位会知道，像去年前年，如果在戏剧上面的时候，大家都在穿越时空，对不对？穿来穿去，穿来穿去，穿来穿去。但是很有趣，我前几天不小心在电视上看那个很白烂的周星驰的《上海滩赌圣》的时候，那个时候就穿来穿去了。所以穿越时空有没有很新鲜？根本不新鲜。这件事情可能很早以前就有人用过，已经用烂了。但是有趣的是，韩国人怎么把它穿越时空再拿来用一次，这个梗再拿来用一次，然后变成了一个风潮。代表说，如果我们会认为那已经被用掉了，实际上对年轻人来讲可能并不是这个样子。我们如果要去掌握一群新的可能性、新的人口的话，他们在想的东西跟我们是有点不太一样。只是通常我们太容易去站在我们这个时代立场去想事情的时候，我们就忘记了那个时代的人不太一样的地方。但是我们要接近他的系统，我们才有办法找到我们言语彼此之间理解的可能性。那再来就是说话了。说话就比较简单了，说话就是我现在用的什么字。那我现在说话的时候3不5时要回头看一下我自己要讲什么东西，可是我不太能够一直坐在那里看，但是我说话的某一种风格吧，它就牵扯到了你说出来的话用的字眼、你的声音、你的语调。那如果对于影像来讲，就是你用什么样的画面。我今天如果要在这个现场里面拍大家在上课，事实上我们可以感觉这个现场很大，座位很多。所以，如果想让别人知道说，其实这堂课其实招生的学生，我最好不要拍一个这么大的节目，那就自曝其短了，对不对？人没有那么多嘛，所以怎么办？我一定会指挥大家一下，不好意思，大家靠这边坐一下，我只拍一个角，没有人知道这个空间多大，所以它没有比例。我最近要拍一个台湾还蛮厉害的精密工业，他在做那个钻针，各位知道钻针就是，比如说我们现在用的那些3C产品，不是很多洞吗？然后电路板上不是要打很多洞吗？那个是很精密的东西，但大家知道通常都是台积电什么东西。这家公司在全球是第2大，
仅次于一个日本公司。这家日本公司还上过《矛盾》这个节目，就它那个钻孔机可以钻过全世界最硬的合金啊，就在比嘛。你知道矛盾就是比这种东西，我们是最硬的合金，我们是最厉害的钻针啊，来比一比。那这家厂商他们做的，但是很恐怖，你根本看不到那个钻针，你很难想象那个钻针细到它只有0.01个 millimeter。我们努力想办法要怎么样看到它，可能都看不到它。所以显然的，当我想要告诉别人说这个钻针多细的时候，我要怎么用影像？对我来讲，就这个，我们可以直接讲，比如说他如果他平常的那个文宣就这样讲嘛，我们的钻针最细可以做到0.01 mm，大家就自己想象0.01 mm 是怎么样。可是如果我要用影像来说这件事，我当然很希望让你看到，那要怎么看到？我就讲可能要比较。如果你看到1 m 是怎样，0.01 m 就算细到你什么都看到，连比发丝还细。这个就是我们常说的说话的方式，它比较像是一个技巧跟一个手法了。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在今天的第2阶段到明天的时候，大家会看到比较多一点。而语言它的4个重要系，第一个是我们大家都知道，它必须我们沟通，所以小孩子每天出生之后，第一个会叫爸爸还叫妈妈，虽然爸爸妈妈都会抢一抢，到底先叫爸爸还是爸爸妈妈，可是它很重要的是，小孩子终于开始知道了，这个人长得叫做爸爸，那个人长得叫做妈妈，它是一个社会的系统。他表达自己的一些思想，可是语言符号都有随意性与不定性。什么叫随意性不定性？张大春，我还蛮喜欢张大春这个作家的，他写过一些书给小孩子看的，也给成人看，就认得几个字。我最近的这段时间，每天晚上就读那个给我儿子听，我不知道我儿子到底爱不爱听，我就每天读一个不一样的字。前一天我们读到一个字叫做乖，乖不乖？你今天乖不乖啊？乖这个字眼，张大春的考究是乖这个字眼原来的意思是指你不怎么顺从，它不是我们现在想象的你乖，也就刚好相反，乖这个古字其实是不乖。可是为什么今天乖反而变成了乖，而不是不乖呢？因为大人在使用它的时候，慢慢变成是去询问小孩子的一个语气：你今天乖不乖啊？就你今天有没有顺从啊？久了之后，那个乖的意思就变了。我们也会发现很多很多这样的字眼，一直在改变，一直在改变。字眼会改变，影像也会改变。我记得以前我很少会看到大家一定看过什么少女时代啊，什么什么时代这种小清新的电影。各位不知道会不会发现，不管导演或摄影师，应该常会发现，现在人很喜欢逆光拍东西，动不动就逆光，动不动就逆光，然后逆光的时候就勾一点光晕，只要这样拍，每个都变正妹了。你有没有发现，好像大家只要拍照片，永远都是这样拍？怎么会突然之间变个流行？它就是流行，好不好？如果你是踩在那个流行的前面，很好；如果大家这个流行都已经流行完，你还跟在后面，就很不好。就像空拍一样，齐柏林拍空拍的时候，大家说很棒；当满街都空拍，它会变垃圾了，所以要小心。可是糟糕的是，有的时候我们会想说，因为大家太熟悉它，我用它很容易就被建立了认识感。但是要小心，这种认识感有的时候非常非常的廉价，所以你也要有意识的去控制太廉价的过程里面，你要不要选择它？所以有些人是故意反其道而行嘛，所以聂隐娘才会得最佳导演。聂隐娘基本上完全反其道而行，各位不觉得吗？看到电影的时候觉得，这是现代电影嘛？怎么感觉好像看到了30年前的电影？但它的价值可能常常是创造你一个新的视觉的经验、视听的经验。我不太确定在电视台是不是这样做。但我常常觉得，也许我们就少一点勇气这样做。你一旦不这样做的时候，你就会一直被越来越廉价化，越来越被稀释化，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危险。那一样的语言，它其实不能孤立存在。这种讲话其实前言后语是很重要的。原则上，如果我们讲，中国人有时候会讲反话，我好不快乐，其实在讲我好快乐。但是好不快乐也的确可能是好不快乐啊，它通常跟你的前言后语有关系。那如果你今天在文字上面写这样的字眼，你要怎么在影像表达？这也是必须要去顾虑到的一件事情哈。再来就是集体的习俗，集体习俗牵涉到很多很多文化、地理上面的差异性。我们现在其实也越来越接受大陆的很多字眼。我记得我小的时候不会听到什么配套措施这种字，我从来没有在我小的时候听过政府哪个长官员说，我们今天的配套措施要做得再好一点。可这个字眼好像在最近的10年、20年的时候常常听得到。我相信，如果我们今天说一个人好牛逼，大家也不会觉得听不懂了。但这个字眼其实并不属于台湾本土常常用的字眼。那一样的，很多的字，它后来通常字义被转换了。你这个人好机车，机车不就桥多拜就好？
然后现在小孩子打那个 line 的时候，那个这样都写酱，有没有？酱酱酱，在座应该也很多人这样打嘛。我们久了就会，然后有的时候我真的不太懂，要打那个符号，用那个符号，我都还问一下这个符号是什么意思？XD，你要去学习这个新的东西，但我还是要提醒大家，我并不是说你知道这个东西，你就要一直顺着这个走，因为它也可能是一个危险，它会让所有东西可能变得廉价化、粗俗化。你得先知道我现在做的这个东西，它要定位在哪里。如果我就是要跟这些市井小民沟通，我应该要尽量的贴近他们。如果我要故意做的曲高和寡，我是应该把那个等级拉得很高。待会各位看到我一些得奖作品，你会发现，说实在，得奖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曲高和寡。不好意思，我必须这样讲，没有办法，评审他就是要那个quick call。其实怂够舞台不好吗？白马玛丽行不好吗？其实蛮好的嘛，就好像其实我们记得有广告歌曲有几首，没有几首，但四次大家一定都记得。它有没有不好？它没有不好，所以在效果上面它是好的。但如果你的目的是希望能够把这件事情推到另外一个境界去的时候，你就必须要放弃掉某些东西。这真的就是有一个取舍。所以常常我们在做广告的时候，最困难的是客户通常都要想要做的非常非常的通俗。可是我们在想说，这太通俗了，好像把自己就做得很 low，所以我们是不是要把它往上抬一点？常常在做这个拔河做这个拔河的事情。但是我们永远不要忘记，因为它不可能独立的存在，你最后就在那里面要找那个平衡的部分哦。所以在这里，我们来谈的是语言，但是语言它还牵扯到，就我刚刚说的手法这件事情。我们当然都不是文学家，我也不是。不过我们应该都有那个 sense 可以判断出来，用不同的文字，你的确感觉某些调性，就好像听歌一样听 rap。